在这几天会陆陆续续的有一些嘉宾朋友来到这里给大家拜年。是的。当然了，首先呢要给大家介绍一下一直陪伴我们的几位重磅嘉宾。每年其实我们都很关注这个春节档，然后比如说每年的春晚的小品节目，大家有没有什么自己印象深刻的？哇，其实刚才潇潇有提到西游记啊，一提到西游记我们就不得不想到这个我们的李老师。是的，非常漂亮，天竺少女，太美了。那你一说到年味儿，其实大家会想到过年我们要干嘛呀，一定要走亲戚， 对， 对不对？对，四处拜年，对不对？哎，那说实话我们今天这就是一个家呀。对，我们就是家，是，所以今天有很多远房的亲戚来给我们拜年。对，我们看看先来的是谁呀。来，让我们有请杨超越岳云鹏来，欢迎二位。